大家好，现在呢要给飞豹试一下这个背带会不会小了要给它试一下，因为它现在长肥了蛮多然后在网上又买了3个，到时候飞龙飞虎他们背起来的话，不知道会不会小，因为本来是一起发4个的，然后商家漏发了3个，所以明天要发过来。那现在呢，先给飞豹试一下，如果小了的话，到时候趁现在还有时间，给它调整一下那个大小。飞豹儿，来，过来，快点给你穿新衣服。哇，你这全身换新，嘿嘿，别跑，全身换新。哎呦，不好意思，踩到你尾巴了。是不是有点小？等一下，我给你调一下前面带子啊。别跑，别跑，跑哪去啊？给你弄新衣服穿，你还不嘚瑟？哇，你这么自觉，又跑到笼子里面去，过来。来背着，穿着你的新衣服，好嗨呀！好像，哦吼，有点小哦，小了，这个袋子这个地方都小了，你看都已经调到最大了。现在让我们家的大部队出来，谁适合给谁穿？但我估计啊，飞龙这个大体格根本穿不上。不过呢，我们可以给他试一试。飞龙，来。哎呀，飞龙哎，你眼里面咋只有娘们呢啊？能不能给个面子啊？行了，可以了。嘘，得穿个新衣服试试。飞龙穿着也不行，扣不上，太小了。飞虎应该刚刚好。来，飞虎。哎，别咬！新衣服拿给你们穿的，不是咬的。哎呀，让你别咬，这是新衣服穿的，新被子啊！来，控制住，走。哦，好，不错。哎呀，穿不来，第一次穿。哎呀，你看你又咬着干啥嘞？你俩都没有福气啊！就人家飞虎有福气，就是还是小了一点。刚才特意给他试了一下，没想到刚刚好，可以说还有一点点松，但是他穿起来的话刚刚好。但是他如果怀孕了之后就不能穿了，要等生完宝宝之后才能穿。所以这一件小背夹就送给你吧。过来，别进房间。这狗该玩的地方就是你们玩的地方，是不是？行了，你别去弄别人，听到没？可以啦，刚刚好哦。拆迁队队长，有钱的狗。我发现它都长肥了好多，感觉这两边都长宽出来了。是不是有宝宝了？你是不是有宝宝个啦？他这地方应该快好了，他今天用那个爪子在刨他那个眼睛那个位置。那是伤口愈合了，有点痒。行了，你别去弄他俩，弄他俩一会儿他揍你，我可负不起责的啊！你看他穿着还有点大，我给他微调一下。大一点还好一点，她现在怀孕了。哎呀，俏皮的很，我都不好给他弄。行了，来，给你先拆下来。给他穿一个衣服，我感觉都好费劲。哎，这家伙太调皮了。